Mac 能玩游戏了吗？哎，看到这个标题，我不知道大家的第一反应是什么啊？如果是放在5年前啊，应该所有人都会异口同声的，就像这张梗图一样的会心一笑啊，能玩个嘚儿啊，是吧？或者是搬出用 Mac 打游戏的叔叔之类的梗，哎呀，太正常了啊！毕竟当时的 Mac 刚从 X86 转向 ARM 自研处理器啊，我们在为前所未有的低功耗和发热，以及前所未有长的笔记本续航震撼到的同时呢，或多或少也明白那个阶段的 Mac 的软件生态是必然欠缺的啊。但是现在5年过去了啊，不管是苹果自己还是开发者社区，都不是在坐以待毙的，人是真干了不少活了啊。这 Mac 的软件生态啊，早已和刚出 M1那会儿是今非昔比了。以往 Mac 上最不擅长的游戏表现，你今天去看的话，哎，咱不说多强吧，至少绝对不是一个笑话了。我们今天啊，就决定专门做一期视频，通过海量的，具体来说啊，是将近300款游戏的实测，让大家来深入了解一下2026年在 Mac 上打游戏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体验啊。首先要和不了解的同学们讲一下背景啊。5年前 Mac 刚换成 ARM 架构 CPU 的时候，为什么会在游戏生态上面临很严峻的挑战呢？主要是几点吧。一个是在 X86 时期 ，Mac 是可以通过 Boot Camp 装 Windows 系统的，一定程度上是可以解决你的这个游戏需求的。而 Apple Silicon 一出来，至少官方层面是完全排除掉这种可能性了没了双系统这个保底。另一方面，苹果在干掉 Mac 装 Windows 玩游戏可能性的同时，也干掉了另一个东西，就是玩32位老 Mac 游戏的可能性和扭扭捏捏、尾大不掉的微软做法不同啊，苹果向来在这种事情上面是比较雷厉风行的。考虑到32位兼容性会让新的系统和平台变得更加臃肿，他们很果断的就在2019年的 macOS Catalina 上砍掉了32位的支持。Apple Silicon 从一开始就没考虑过这茬所以即便有 Rosetta 2转译层 M 芯片，也只能转移64位的 X86 应用，那些老的32位原生 Mac 游戏也都玩不了了。再加上这 M 芯片一出来，大家就发现，怎么 Mac 的性能突然也支棱起来了呢？再也不用像以前那样单热管压 i9 呼呼降频跑得那么吃力了。Mac 用户解决了温饱问题，自然就要考虑一些更奢侈的精神层面的需要了。对于 Mac 玩游戏的呼声也是越来越高，所以游戏这个坎儿它必须得过得去啊。说的轻巧，可苹果到底要怎么做才行呢？他们是做了这么几件事啊。一是积极的接触各大游戏厂商，让开发者愿意去做原生 Mac 版的适配那就要在技术上和商业上都做到可行啊。技术上呢，苹果是推出了 GPT-K Game Porting Toolkit， 让开发者几乎是不用修改代码，就可以直接在 Mac 上运行现有的 Windows 版本，快速评估兼容性和性能如果开发者感觉还不错，就可以继续投入资源做原生移植了。苹果甚至是提供了 Metal Shader Converter 来把 PC 游戏的 shader 自动的转换为 Metal Shader， 来降低移植的门槛。而商业上面呢，其实刚开始进展还是有点慢的，像卡普空的《生化危机》还有小岛的《死亡搁浅》都是先登陆了 App Store， 但是很多玩家可能还没有习惯在 App Store 上买全价的游戏，如果一定要在发行上去做这种限制，那开发者捞不到好处就麻烦了所以你会发现苹果也开始灵活处事了。近2年的很多游戏出原生 Mac 版都登陆了 Steam不管是2077还是《博德之门3》等等，这对于那些从 Windows 换到 Mac 的玩家来说是非常利好的。能原生跑那是最好，那不能原生又怎么办呢？那就转译呗。苹果做的第2件事就是让普通消费者也能在 macOS 上直接运行 Windows 游戏。这里就该隆重介绍一下 Mac 打游戏最重要的一个软件了 ，Crossover。这是由 CodeWeavers 开发的兼容平台，能够让你相对轻松的在 Mac 上跑起来 Windows 游戏虽然是第三方软件，但其实 Crossover 得到了很多苹果官方的技术支持。像我们刚刚提到的游戏转译套件 GPT-K， 就是在技术上和 Crossover 互相借力、相辅相成的。我的理解就是从苹果的立场上，直接去兼容微软生态可能会有一点微妙而做好底层工作去支持第三方做兼容，那就名正言顺了嘛。那 Crossover 呢，它并不是一个虚拟机，它的技术栈差不多是这个样子的：先用 Wine 搭出来一个 Windows 的兼容环境像 Windows 游戏调用的 Win32、DirectX 注册表、文件系统这些接口我们就只取运行游戏必要的这些东西，放进我们搭好的这个小温室里，用 Wine 把它们翻译成 macOS 能理解的调用。在此基础上，还得把这些 X86 的 CPU 指令用 Rosetta 2翻译成 ARM 指令这个是 CPU 部分。然后是 GPU 转译，那这个就更麻烦了，因为涉及到
图形 API， 那你要怎么把这个 DX11、DX12 的接口转成 Metal 呢？Crossover 刚出的时候啊，这个简直就是不可逾越的鸿沟啊！先要把 DX11转成 Vulkan， 再转成 Metal， 连续叠2层转译才行啊！哎呀，这个效率就实在是太低了，更不用说 DX12的支持是非常的糟糕啊！那后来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呢？就得靠苹果亲自下场，在 GPTK 里做出了第3D Metal 转译层，可以实现 DX12对 Metal 的直接转换啊，游戏的兼容性和性能都直接上了一个大台阶了。而在最近的 WWDC 26上推出的 GPTK 4新版本，更是直接支持了最新的 Metal 4啊，我们实测很多游戏的性能又有10%左右的提升。那 Crossover 在把这些转译层极大成的同时呢，它还要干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就是对每个游戏分别调优啊。有的游戏因为某个很独特的 API 问题啊，或者是缺少某个系统文件进不去啊，或者是有很严重的 shader 编译卡顿啊，那 Crossover 都要针对不同游戏的问题做个例优化啊，一个接一个的攻克 Windows 游戏，这才让 Mac 的游戏兼容性列表不停壮大了。苹果发力游戏做的第3件事就是疯狂的补强 Mac 的性能啊，不管是它的 CPU 还是 GPU 啊，苹果的想法就是，既然这个转译有损耗，那我们就把芯片做的强大到能够无视损耗去打 Windows PC 的程度，对吧？最终至少这个 CPU 部分我们看到是完全做到了这一点的。转译之后的损耗呢，很多时候呢确实也来源于 CPU， 所以很多游戏你会发现啊，就即便套了转译层，这个性能也还是很强啊，就得感谢 Apple Silicon 强大的 CPU 了。GPU 老实说业界还是很卷的，尤其和 N 卡去比的话，那是任重道远啊。苹果除了不断提升 GPU 性能之外，能做的就是完善 Metal API。这2年的 Metal 3和 Metal 4啊，其实在非常积极的加入各种现代图形管线应有的特性啊，比如像 Metal 3，我就觉得是苹果第一次认真做的这个现代游戏 API。你像隔壁有 DLSS， 那我们就得做一个 Metal FX 超分辨率啊；隔壁做了 Direct Storage， 那我们也得做一个 Fast Resource Loading， 把硬盘数据直接传入 GPU 资源。而像 Mesh Shading 啊，还有光追啊这些 DX12 Ultimate 上的现代图形特性，咱 Mac 也得有，对吧？到了 Metal 4上更是演都不演了，把什么 AI 插帧啊、路径追踪降噪啊，还有果位 Tensor Core 全都给它做出来了，对吧？那既然业界有榜样在，拒绝闭门造车，虚心跟着业界去拥抱先进技术，我觉得是做的完全没毛病啊。总结一下，苹果搞游戏那就是3件事啊，这个搞好原生，搞好转译，然后狂卷性能和特性。最终的疗效到底怎么样呢？我们决定亲自测试一下看看啊。那这个是一台16G 内存的 M4 Mac Mini， 在电子产品没涨价的时候，有些渠道只要不到3000块就能买到它了。可惜啊，这个就在视频即将发布的前一天，它又涨价了。所以之前买到这个机器的同学，你就偷着乐吧。不过今天我们还是拿它作为范例来运行一下各种大中小型游戏，看看啊。好，那么揭晓答案吧。这个就是我们做的293款游戏的 Mac 兼容性列表。其中包括了162款中大型单机游戏包含111款3A另外还有37款网游、15款2游手游、60款小型独立游戏和19款视觉小说。那为了方便大家定位游戏的可玩性，我们给每个游戏都做了3档评级。绿色的是完美档，代表玩起来几乎没有任何可玩性的 bug， 也不会出现诸如内存泄漏之类的问题。黄色是可玩档，就普遍存在一些 bug， 或者是性能严重异常或者是功能缺失比如无法联网这样的问题。红色呢，则是不兼容档，完全无法运行。这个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大问题绝大多数的呢都是完全进不去游戏的。我先来给大家一个总览看看在我们测的这293款游戏里呢，有61款是完全无法运行的，剩下的232款呢都是至少可以打开游戏的。其中有216款至少在我们的测试里是没有遇到问题，完美运行的。也就是说，这个完美率已经达到了74%了，而可玩率甚至是接近80%了。怎么样？这个比例符不符合你对于 Mac 玩游戏兼容性的这个预期呢？我们来细说一下不同游戏品类的情况那目前 Mac 上兼容性问题最多的呢，主要就是网游。我们测下来，网游的完美兼容率只有43远低于单机游戏。
这网游跑不起来的主要原因是什么呢？主要就是反作弊，对吧？这个我感觉不少观众应该都能猜到啊。像什么腾讯的 Ace 啊、EAC 啊、BattleEye 啊、Javelin 啊，他们对于这个容器和虚拟机呢，往往都是完全不兼容的。我们测试下来，这些网游的内核级反作弊系统都无法借助 crossover 运行啊，所以像这个三角洲也好啊 ，Apex 瓦呀、COD 战地这些热门竞技游戏，对吧？他们多人的模式都是无法跑在 Mac 上的啊。其中腾讯系的反作弊是尤为的严格，所以不光是三角洲，你像撸啊撸的国服啊，包括 DNF 对吧？等等，也都是玩不了的。反而网易系对于 Mac 的支持普遍还行啊，转译可能不一定完美，但至少这个在反作弊方面不太会去阻止你运行啊。那在国内腾讯系玩家不少的这种背景下，这个情况对于游戏生态来说还是挺伤的啊！不知道之后有没有机会去促成一些合作来解决反作弊的问题呢？感觉也是难度不小啊。好在啊，我们这一次测下来，也依然有不少网游是能在 macOS 上正常跑起来的啊。除了刚刚讲到的网易系外啊，像《绝地潜兵2》啊、暗黑4啊、CS2啊、星际战甲、坦克世界等等 crossover 转译都是完全没问题的。甚至于啊，像战争雷霆、DOTA 2、魔兽世界还有外服的撸啊撸呢，都做了 macOS 的原生版本。所以如果你用 Mac 又正好就玩这些游戏的话，那你运气算是比较好的啊。在 Mac 上玩竞技游戏还要面临一个问题啊，就是 macOS 是默认开启鼠标加速度的，因为现代 macOS 几乎你可以说是围绕触摸板构建一切逻辑的这个系统了。不过好在从前2年开始，苹果也允许在系统里关掉鼠标加速度了。你可以搜索一下指针精度，找到这个选项。推荐打游戏的同学都去关一下。那相比于情况不太乐观的网游，这单机游戏在 Mac 上的表现就好非常多了。我们实测完美率可以达到68%，绝大多数游戏呢都是至少能够正常运行的啊，并且啊，大多数的这个近几年的单机大作呢，我们这一台 M4 的 Mac mini 实测基本上都能够中低画质跑到2K 30帧，或者是1080p 60帧，它的性能还是挺能打的啊。甚至于啊，这个新版本的 crossover 还支持了一个你绝对想不到的东西。就是 DLSS 啊！当你在 crossover 里看到这个选项的时候，绝对是虎躯一震吧？合着苹果还能兼容 N 卡独家的超分和真人技术吗？其实啊，用了这个 DLSS， 并不是就真的跑在 NV 的 DLSS 上了，而是啊，借助游戏里留给 DLSS 的接口移花接木。嫁接上苹果自己的 MetalFX 超分和真生成啊，毕竟 DLSS 已经被大量的 Windows 游戏所采用了，用这种方式让 Mac 在转移游戏的时候也能吃到超分和真生成的性能红利，确实可以显著改善游戏体验。有了 DLSS 的介壳相助，我们实测很多3A 大作都可以流畅的跑在这个 Mac mini 这颗 M4 上了，比如《生化危机：暗魂曲》啊、《对马岛之魂》啊、《剑心》啊、《巫师3》啊、《霍格沃茨之遗》，对吧？我们实测下来帧数都是挺可观的，非常的流畅啊。这个体验上啊，已经不输给一些核显 Windows PC 了。单机游戏这块也有越来越多的开发者推出了原生 macOS 版本，原生就支持 Apple Silicon， 那我们就不需要折腾转译了。这些原生游戏确实表现都非常好啊，不光运行良好、帧率稳定，而且他们大多数也都支持 MetalFX 超分。哪怕像是红色沙漠这样压力巨大的3A 游戏 ，M4 的核显也能够在2K 下开个 MetalFX 性能档跑出30帧啊，还是挺不错的。游戏界的劳模2077就更不用说了，在 Mac 上优化的是非常不错。甚至啊，很快还会支持最新的 Metal 4所带来的这个真生成，还有路径追踪降噪等新功能啊。在我们这一台 M4 Mac mini 上啊，在开启了 MetalFX 均衡档超分的情况下，也是可以在1080p 低预设下跑出63帧。而如果你用的是最顶尖的 M5 Max 芯片的 MacBook Pro 呢，你甚至可以在2K 超级特效加质量档超分下跑出79帧啊，表现还是非常强大的。可惜原生 Mac 版的大作目前依然还是比较少的。我们这一次测了有10几款吧，其中也有几款游戏，比如像《生化危机》系列啊，还有《刺客信条：影》是独占在 App Store 上的。对于我们这一些已经在 PC 上买过一份的玩家来说呢，再多买一份全价版显然是不太现实啊。所以我还是希望未来有更多的原生 Mac 游戏能够登陆 Steam 等第三方平台啊。
其实 Mac 玩3A 还有一个差异点，就是它的统一内存。Windows 的核显本，不管是英特尔还是 AMD，虽然也是内存和显存共享的，但它们是需要预留出显存空间的，这会挤占原本的内存容量。对于 Mac 来说，统一内存是在一个大池子里，大家用多少拿多少的，不需要把16G 内存固定的切分成比如说内存和显存2块，所以调度上呢会更加的弹性。像黑猴这种内存显存都吃不少的游戏，我们实测在16G 的 Windows 核显本上，性能是会受到很大影响的。反而同为16G 的 Mac Mini， 它的内存还基本够用，跑得还比较顺利。这次测的很多3A 游戏，像《刺客信条：幻景》还有《地平线：零之曙光》，在这台16G 的 Mac 上都是贴着内存上限在跑，表现也都还算 OK。尤其是在更新了 GPTK4 之后，我们又实测它这个内存占用又进一步降低了性能也有明显的提升不过也有部分的游戏在转译的时候会出现内存泄漏比如刚才被我们标记成黄色的漫威争锋这个游戏在 GPTK3 下就有明显的内存泄漏，那好在 GPTK4 下呢，它的内存占用就正常了很多另一个游戏是神秘海域盗贼传奇合集，这个游戏在 Mac 上也是你玩的越久，内存占用就越高，而且这个上涨的速度是非常的快我们实测哪怕是在 GPTK4 下，最高也吃掉了30G 以上的这个内存。哇，内存泄露了这么多，游戏居然还在运行。老实说，这个我也是有点活久见了。而新游戏，我觉得总体来说是表现可嘉呀，连 M4 都能顺利运行这么多游戏，相当惊喜了呀。那老游戏又如何呢？这个情况还是有点复杂的首先老游戏虽然对于性能的要求不高，但是往往都在用比较老的图形 API， 比如 D-9 和 OpenGL。这些老 API 在 macOS 上的转译效率都比较差 ，DX9 呢只能用 DXPK 或者是 WineD3D 来转译。我们实测像是起源引擎的几个 V 社老游戏还有各种 D-9 甚至更早的游戏，转译起来就会时不时的感觉到一些小卡顿，存在帧率波动这个游戏体验并不能算很好另外，其实有不少老单机游戏是有这个 X86 Mac 版的理论上呢是可以通过 Rosetta 转译在 ARM Mac 上运行的。但由于我们前面提到了 macOS 已经完全砍掉了32位程序的支持，所以像传送门还有求生之路这些游戏，它们的原生 Mac 版已经都跑不了了。反而你用 crossover 转译 Windows 版还能运行，是不是没想到呢？甚至于哪怕是可以正常运行的原生 Mac X86 游戏，体验上也有可能不如 crossover 转译比如像这个欧卡2虽然有原生的 X86 Mac 版，但并没有采用 Metal API，依然在使用老旧的 OpenGL， 所以呢，它这个原生性能就非常的糟糕在 M4 上，我们只能跑出最低画质 2K 74帧。而如果你是用 crossover 转译 Windows 版的话，那借助 D3D Metal 跑 DX11 2K 最低画质的这个帧数是暴增到了160-170帧直接就性能翻倍了都不止转译居然能吊打原生我得说这还是挺意外的吧。那除了性能表现外转译可能还会遇到一些共性的兼容问题。有一些游戏需要通过启动器打开，有时候就会遇到 bug， 像毁灭战士的启动器还有2星臭名昭著的 Rockstar Launcher， 我们都遇到过问题，需要绕弯子。然后有些 Windows 上的微软第一方游戏需要依赖微软服务的，比如这个极限竞速地平线系列还有微软模拟飞行这一些，就很不幸无法通过 crossover 转译了。这个我觉得没有微软那边的配合，可能短期内也解决不了还有少数游戏，比如像《全面战争战锤3》，还有一些独立游戏无法运行在外置硬盘盒上，因为 macOS 的应用需要有访问权限才能用外置硬盘，有些游戏没有申请权限就无法运行了。那我们遇到过问题最抽象的游戏，应该是漫威蜘蛛侠2，虽然能够正常启动，但是游戏里的所有人物都会变成 T-pose 整个画面看起来就非常的搞笑游戏里应该是用了一些比较特殊的串流加载技术，导致转译的时候部分资源没有加载成功不过这种在我们所有数百个参测游戏里只能算是个例吧，绝大多数游戏的运行状况都还是挺不错的那看完了3A 大作，我们再来聊一聊稍微简单一点的独立游戏好了。我们这一次一共是测了60款独立游戏， Mac 对于独立游戏的兼容性会不会比那些大型3A 更好呢？还真是这样。实测下来，这60款里面有59款都是可玩的，这个比例真的是非常非常高了。只有 ID 芬奇的记忆这一款游戏出现了报错，无法运行，其他的玩起来都是挺顺利的。而且由于独立游戏大多对于性能也要求不高，流畅度也很 OK 所以可以说如果你平时主要玩独立游戏的话呢，出门带 Mac 你是完全可以胜任的，你可以尽管放心了。
并且我们也发现，独立游戏的原生率非常的高啊，60款游戏里有34款都是原生游戏，其中有17款是原生 ARM Mac 的游戏，这个原生率是远远超过3A 大作。一方面呢，独立游戏的图形管线没有3A 那么复杂，迁移起来是更容易的。另一方面呢，就是独游的开发者，他们也都普遍很喜欢尝试新鲜事物，不像大厂牌的顾虑那么多啊。那目前 Mac 上的独游生态，你可以说是稳中向好啦。然后啊，我们也测了不少的二游和手游啊，有些玩家是不是最关注的就是这个部分呢？实测下来，15个二游中有13个都是能完美运行的，几个原生游戏都是表现良好啊，比如明朝啊、无限暖暖啊、崩坏3、幻塔和异环运行都很稳定，画质和性能都没什么问题啊。除了这几款是已经官方上架 Mac 的游戏，剩下的二游手游呢，依然是要通过各种奇技淫巧才能运行的啊。不过在 Mac 上玩手游有一个独家优势，就是 Play Cover。与 Windows 上比较常见的安卓模拟器不同啊，这个 Play Cover 呢是可以直接以原生性能运行 iOS 和 iPad OS 的游戏的，兼容性也挺不错的。我们测下来，绝大部分的手游，只要你能够找到 iOS 版的这个 IPA 安装包，运行起来就没有什么问题。不过 Play Cover 也并非万能的，比如像这个《明日方舟周末地》，对吧？虽然能够使用 Play Cover 进入游戏，但是会触发这个反作弊啊，没有办法继续玩。而像《第5人格》就是在 Play Cover 上完全无法运行的啊 ，PC 版在 Crossover 上也遇到了启动器卡死的问题啊。至于米哈游的奔铁和原神啊，则是可以通过一个开源项目叫做 YAAGL 来转移运行 PC 版本。这个项目本质上也是基于 Wine 和 DXMT 来运行的，不过它自带了一些补丁来解决国服反作弊的一些问题，所以简单配置一下就可以启动游戏了。从整体的可玩比例来说啊，还是有不少二游可以用 Mac 每天清一下体力打打日常的啊，只是有些游戏需要你花点时间折腾一下。最后的最后啊，出于个人兴趣呢我也试了一些视觉小说类的游戏，19款游戏里只有1款是无法运行的，就是这个 FSN 的重置版因为用了微软 Edge 的 WebView 2转译出了问题。其他游戏都是跑得比较顺的，哪怕是一些年代比较老的视觉小说，我实测下来都是能够正常玩的。而且因为 MacBook 的续航非常给力，所以出门在外玩这种轻量化的游戏还真的是挺合适的。但是玩这些游戏要面临的问题就是打补丁会比较麻烦大家也知道，很多游戏是需要打额外的补丁包括汉化才能够玩得比较舒服的。那尤其是转译的视觉小说在 Crossover 的容器环境里，有的时候就需要花一些额外的功夫去折腾这个你可能还会遇到本体能玩但补丁失效的这种情况不过老实说我是从 Crossover 一推出的时候就一直在这个上面玩视觉小说了。这2年的兼容性改善是非常明显的之前我记得有不少游戏在转译之后都会出现内存溢出，导致玩的时间一久就会非常卡，所以那个时候我在 Mac 上推游戏的感受是很痛苦的。如今呢，已经是完全都解决了这些 bug 了，你可以想怎么玩就怎么玩了。那完整的这个将近300款游戏的兼容性测试表格，我们已经上传到了网上，共享给大家了。感兴趣的同学可以访问我们简介里的链接去查看可以搜索一下你玩的游戏能不能在 Mac 上顺利运行呢？哇！一口气测了这么多游戏不知道大家看下来有什么感觉呢？哎呀，我是觉得这2026年了，Mac 真的是不像5年前那样一谈游戏就顾左右而言他了现在的 Mac 我们实测下来，不管是游戏兼容性还是性能，都算是可圈可点了。并且每年还在不停的变好。我前面也说了，像刚刚发布没多久的这个 macOS 2.7 Beta 和 GPTK4，我们测试下来，很多游戏甚至是能带来2位数的帧率提升的。当然了，这并不意味着 Mac 在游戏性上能够轻易的超越 Windows PC 了尤其是很多的网游受制于反作弊，兼容性仍然是有待改善如果你就是为了打游戏买的电脑，那我还是会更加推荐你直接去买一台独显游戏 PC 的。我觉得苹果的本意并不是想和这些游戏 PC 去竞争游戏赛道。Mac 改善游戏性呢，更多是为了让那些看重 Mac 其他优点的潜在顾客，不再因为游戏的羸弱而犹豫。我本来就想要买 Mac， 我本来就看中了 Mac 的低功耗、静音和续航。我带 Mac 去出差、去内容创作、去做开发、跑 Codex 的同时，现在它也能满足我的游戏需求了，而不需要像在以前那样，对吧？买了 Mac 之后还得再去买一台游戏 PC 了，这才是 Mac
发力游戏的目的所在。所以我觉得也没有必要指望 Mac 去干过游戏 PC。Mac 只要继续做好自己擅长的事儿，在此基础上呢，不断的完善游戏体验，能够做到这个长板很长，短板不短。这个就是我对于未来 Mac 的期望了当然了，这只是我的个人观点，不知道你们对于 Mac 能打游戏这件事儿是怎么看的呢？好了，聊了这么多如果大家觉得这期视频还算有干货的话呢，一定要给我们这个点赞、转发、收藏、留言，也别忘了关注我们极客玩的频道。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